如果有烦恼的话，就像雷声。这么凶，不行，再来一次。接下来八重大人会交给我什么？名声保佑。那还好。的氛围，喜欢。应该没在偷懒吧？明神保佑，愿他平安无事。呀，下一项工作是向着星辰与深渊。工作还没有做完，真的可以提前休息吗？
向工作室。霜寒化生，风雪的缩影。下一项工作室，奥秘掌控。终于投来是，终于还是。再多个对手也无妨。闲人勿扰，禁锢。这玩意是会炸的。老把戏。猎手的小玩具，我倒下。这项工作该划掉了。长道恢宏，一点新技巧。这刀不用，我会跟上的。于此。这次是票大了，这就已经好。试试刀法，微光无色，只此一点。
刀！此刻，寂灭之时。这刀，不用。哎，这刀，倒下！不够了。狐狸，这里是我的猎场。见过这个吗？为了阎王帝君，禁止接触。我倒下。下一项工作是。于此。我倒下！一点新技巧，这玩意儿是会炸的。霜寒化生，圣衣朝我。向着星辰，感谢你完成了今天的。
片洞天呢？与湖中洞天有关的问题。力气还不够啊。站着也没什么事做，不如找人聊聊天。上的下一项工作是
行动计划敲定。脚步，求饶吧。像工作室我会跟上的，下一项工作室脚步，随时可以出发。
我会跟上的。下一项工作是，我会跟上的。下一项工作是无处遁逃。我会跟上的。飞云商会种植的霓裳花需要充足的雨露，合计交通的伙计们却不喜欢雨后泥泞的山路。微光无色，对象选错了。天晴了吗？是什么时候？飞云商会种植的霓裳花需要充足的雨露，合计交通的伙计们却不喜欢雨后泥泞的山路。天晴了吗？是什么时候？我会跟上的。
啊，天晴了吗？上的下一项工作是天晴了吗？是什么时候？散！这项工作室奥女看破禁止接触风雪的缩影工作室霜寒化生
外向工作室。无处遁逃。禁止接触。霜寒化生。向工作。会跟上的。嘿，奥女看破，一绝胜负，禁止接触。
会跟上的，嘿，好，你看破呀，这项工作是我会跟上的，无赦。呀，禁止接触。
生的奥义看破。的氛围，微光无色，我会跟上的。我会跟上的。像工作室
会跟上的。游击骑士，率先行动。脚步，结束。微光无限。下一项工作是。快脚步，加快脚步，微光无限。
求饶吧。清贫风影，下一项工作是我会跟上的。暴影看破，趴在草地上，能听见大地的心跳。工作还没有做完，真的可以提前休息吗？无处遁逃。游击骑士，率。
跟上的，闲人勿扰。呀，伞下来，别被淋湿了。要是你得了病，身体早早就垮掉。随时可以出发。微光无色。you
我会跟上的。暴影看破，工作室。无处遁逃。跟上的。
拒收力气。来保护大家，烧起来吧！彩雨流红，雨线兰花，天理长驱。如果想游历璃月名胜的话，我有一些不错的参考方案。该走攻击了。固化之力断。有大家在身边，伤口就不会痛。只是成景雨线难化。
石。该走攻击了，收起来吧。固化生命一段，一线难化。吃饱喝饱，一路走好。今天的天气真不错。哦，糟了，说完这种话多半就要下雨了。班尼冒险团出发。在周围找找看吧，说不定有宝藏呢。声音就传得远。向着星辰，行动计划敲定了吗？
会跟上的。下一项工作是
快脚步。听凭风雨，下一项工作是工作室跟上的，
我会跟上的。下一项工作是项工作室。蒙德欢迎你。铁的诀窍只有汗水。我会跟上的。
要成功了，要成功了，真不容易啊。好耶，马上就要钓上，是什么好东西，快拿给我看看。要成功了，要成功了，哦，这次收获不错呢。就在眼前，嘿嘿。是什么好东西？快拿给我看看。马上就要钓上来了，哦，这次收获不错呢。就在眼前，嘿嘿。哇，钓上了好东西。再加把劲，最好。是什么好东西？快拿给我看看。成功了，要成功了！哇，钓上了好东西！胜利就在眼前。这次收获不错呢。
大球球病了，二球球瞧，三球球采药，四球球熬。就在眼前，哇，钓上了好东西。再加把劲，嘴，哇，钓上了好东西。就在眼前，嘿嘿，真不容易啊！收获不错呢。
错呢。就在眼前，哇，钓上了好东西。好耶，马上就要，哇，钓上了好东西。就在眼前，是什么好东西？快拿给我看看！就在眼前，真不容易啊！
成功了，要成功了！哦，这次收获不错呢。再加把劲，最后冲刺！是什么好东西？快拿给我看看！胜利就在眼前！哦，这次收获不错呢。就在眼前，真不容易啊！加把劲，最真不容易啊！好耶，马上就要！哇，钓上了好东西！成功了，要成功！哦，这次收获不错呢。
跟上的，下一项工作是双寒化生。
我会跟上的。趴在草地上，能听见大地的心跳。加把劲，最后冲刺，真不容易啊！胜利就在眼前，哦，这次收获不错呢。要成功了，要成功！哇，钓上了好东西！是什么好东西？快拿给我看看！
功了，要成功了！哦，这次收获不错呢。项工作室，
再加把劲，最后冲刺。好棒，去跟朋友炫耀一下吧。要成功了，要成功。哇，掉上了好东西。胜利就在眼前。哇，掉上了好东西。马上就要，哇，掉上了好东西。快了快了，要沉住气哦。好开心，值得好好庆祝一番。会跟上的。
钱，嘿嘿。成功了，要成功了。真不容易啊。就在眼前，嘿嘿。哦，这次收获不错呢。要成功了，要成功，真不容易。
加把劲，最……哦，这次收获不错呢。好耶，马上就要……是什么好东西？快拿给我看看。工作，工作还没有做完，真的可以提前休息吗？禁止接触。下一项工作是
工作该划掉了，运动是必要的。练什么小玩具？这里是我的练场，见过这个吗？为了阎王帝君，我会跟上的。会跟上的。
下一项工作是跟上的。下一项工作是玩具。闪